啊？怎么会是他啊？他有创作吗？他觉得自己是艺术家吗？这样也算哦，这样也行哦。杨你会不会太扯了 ？Hello， 各位，感谢各位对于我们这个课程的支持。我们所有的名额都已经满了。那因为大家的踊跃支持，所以这次我们决定换一个更大更宽敞的地点。这个地点在哪里呢？就在中山站的9号，很久的9号码的号。请各位注意一下自己的信箱，因为我们会发一个通知书给各位，请各位查看一下。然后再来呢，到8月31号以前，我们的早鸟优惠价都还是在的。所以如果各位非常有信心想直接报名我们的收费课程的话，请现在报，因为这样可以现省2500块。针对很多想上课但是报不进我们试听课的同学们，没关系。如果你们对我们课程非常有信心，那你就直接报名我们的缴费课程，我们会留10个座位给这种对于我们特别有信心的观众朋友来听。以上报告，感谢各位支持，谢谢。还有 Welcome to Pendover 最关于绘画以及画家的频道，我是画家杨力。我们今天来谈什么呢？我们今天不谈创作，不谈绘画，也不谈生意，我们今天来谈一个思想实验。OK， 怎么样的思想实验呢？我们试图在这期节目当中使用当代艺术他们自己的规则、自己的诉求，去寻找所谓这个时代最厉害的艺术家是谁的这样子的一个思想实验。OK， 好，那我相信啊，讲到当代艺术，在荧幕前的各位，有很多人对这个领域其实感觉很迷的，尤其是每次你走进美术馆的时候，你常常都会想说啊，怎么这也行啊？怎么这个也可以展？那这个东西跟我的东西有什么差别？其实大家会有这样的认知，很正常。我们现在所知道的当代艺术啊，其实本质上就本着打破艺术自身的藩篱啊，更加的开放啊，什么都可以是艺术啊，观念最重要啊，引起反思与否啊，社会影响力啊，这些东西本身就是它的诉求。其实这个东西啊，你真的放出历史，它有很多的典范跟规则的制造者，这边包括我们耳熟能详的马歇尔杜尚，他强调观念才是艺术的生产的核心，而不是物品。博伊斯他强调人人都是艺术家，艺术家之后再也没有边界了，每个人都可以做，都可以是。安迪沃荷知道怎么炒作，知道怎么样的去经营人设，然后强调在未来的时间当中，每个人都至少可以成名15分钟。那么秉着功夫在室外这样的原则，我们要试图去找寻，去破除那些艺术圈的这种茧房、这种藩篱。等于说，我们现在这个寻找的目光，不单单只是在各位所认知的艺术圈当中，有这种作品解说啊，有学院撑腰啊，有画廊包装啊，这些我们都把它视为一种藩篱跟限制。我们的眼光要放到最长最远，用一种最广阔的角度，甚至是从全世界的尺度里面挑，到底谁是最厉害的艺术家。以当代艺术的这个诉求来讲，这个人就是现任的美国总统唐纳德·川普先生啊？怎么会是他啊？他有创作吗？他觉得自己是艺术家吗？这样也算哦，这样也行哦。杨你会不会太扯了？大家不要急，把你们这些焦躁不安的心先放下，且听我娓娓道来。接下来我就要以一种我们在当代艺术展上最常看到的艺术文章的这种产出方式、产出的产品，用这种声调、用这种结构来跟各位介绍唐纳德·川普先生的几件很神奇的作品。作品 No.1 素描。艺术家通过否认自己热爱绘画的事实，来实现对绘画这种传统媒介的重构。在今天，架上艺术已经没落，素描只能以新方式获得重生。当艺术家否认自己爱画画时，这必然引发公众对于该事实真伪的兴趣。在这条路径上，艺术家用否定的形式强化了绘画的意义。No.2 印记。艺术家通过大量与人握手而导致手背出现淤青。在当代艺术中，通过反复做一件事来传达理念，是观念艺术和行为艺术中常见的手法。重点在于关注时间、劳动和重复。重复不是简单的堆砌，而是让时间和行动本身成为观念。艺术家川普将生活变成艺术，通过时间的消耗来表达理念，这与何元温、谢德庆等东亚艺术家的创作方式相似，体现了他对异文化的吸收与创作的多样性。No.3 川普币、川普金卡、川普 NFT 卡。艺术家准备发行以自己名字命名的迷因币、金卡、NFT 卡。这些作品的艺术策略的本质都是观念赋能的商品，不仅是物品，更是权力、信仰和身份认同的象征。他们首先是带有强烈政治表态的行动艺术，购买者不仅消费，也参与了让美国再次伟大的运动，呼应了博伊斯把政治变成艺术的理念。
它们同时是典型的商品级艺术。这观念继承了沃荷以来的商业化传统，将金融市场表演转化为艺术本身。他们的视觉语言科奇 kitsch， 甚至带有邪教崇拜的氛围，是普普艺术后反主流艺术的典型代表。Number 4， 帽子，川普永远正确。艺术家制作了一批红色的帽子，上面印有川普永远正确，并将其分发给人们。与那些虚拟的货币或金卡不同，展现了艺术家卓越的语言功底。永远正确这种绝对化排他式的表达，在语言学上是一种极端言语行为，属于一种自我循环的权威句式。帽子和其标语是一种典型的当代符号景观，既表征了权力的游戏，也实现了意义的操控。Number 5， 交易的艺术。艺术家通过写作构建其艺术语言。这本著作既是他的艺术实践，也是他的理论成果。贸易战可看作这一理念的大规模实践。正如他在书中表述的，交易是我的艺术形式，表明川普自认是符号的建构者，而非普通的商人。这与沃荷宣称的“我想变成一部机器”的态度相呼应。这种艺术家把资本运作当作艺术生产，揭示了当代艺术中对资本及艺术的核心讽刺。Number 6， 刺杀川普。艺术家在演讲时遭到暗杀，这是一种搏命式的介入性的实验作品，与克里斯·伯顿 （Chris Burden） 的成名作1971年的枪击 （Shot） 相似。都是艺术家遭到枪击，但其中的细微之处在于，川普和袭击者的关系不是伯顿和其助手的合作，而是存在真实的暴力。happening 的特质更加彰显了作品的张力。OK， 相信大家刚刚看完了我这一通当代艺术制式文件的这种朗读声调之后，都很感佩。在当代艺术的眼光底下，他们对作品的理解其实是非常宽泛，并且有弹性的，是有创造性的。那其实刚刚那一件事情啊，其实就是截取川普发生的很多事件当中其中几项。那第一件作品就是台湾那个素描嘛。那素描主要是因为据《华尔街日报》报道，川普写给爱泼斯坦信中包含了一幅女性胸部的素描。然后随后川普辟谣说他自己从来不画画，但是他后来被扒出了很多素描的作品，然后其中呢还有发现有苏富比的交易记录。然后印记是什么？就是川普刚上任的时候，发现他手上有莫名其妙的淤青。白宫发言人莱特维就出来表示说，这就是因为川普总统每天辛勤工作，见了很多人，然后不停的握手之下，他竟然把他手握出了淤青这样子。第三作品就是那个我们刚刚讲到那个川普币。那这件事情，我相信有关注政治的同学朋友们就会知道，川普在刚上任的前后脚的时候，他就大量的发布以他自己命名的虚拟货币。当然这件事情充满了争议。但是在我们这档节目当中，我们就把它当做一个作品弹给大家听。再来就是什么？就是川普那个红帽子第4件 ，Trump is always right， 这就是川普上任的时候发给政府工作人员一人一顶的一个帽子，就反正很厉害啦，很瞎啦。我只能说，其实各位不觉得吗？如果你当代艺术角度来看哦，你真的会觉得他根本就是在搞艺术吧。第5件是交易的艺术，这就来自于他的一本书，他告诉别人他多么会交易，他在其中他的手段有多么高明。第6件讲的就是刺杀川普，那这件事情就是很红，导致于民主党临时换将，把这个拜登踢下去，让贺锦丽上来跟他选的这个事件，就来自于他被射杀了，耳朵这边就没有打到，然后其他还讲 figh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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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3个字的那个很经典的历史场景。接下来我们就要进入一个辩论环节，我先预判各位的预判，顺便为各位解疑你们心中的疑惑。相信听完我们刚刚这样讲的川普的所谓作品的论述之后，肯定有非常多人不服。当然我也是展现给大家，就是在当代艺术，我们怎么把一个不被当代艺术认可的东西论述的当代艺术的这种功力，我小小的炫了一下技。但是我现在就要解决这些不认同的人。那以下我们经过很多讨论，总结了6点人们可能会问的问题。如果你提出这个问题的你真的是一个熟悉当代艺术的人的话，你是不会提这个问题的。很简单，因为当代艺术的其中一个祖师爷博伊斯就说过，人人都是艺术家。简单说，在人人都是艺术家的情况底下，你要去证明一个人不是艺术家，首先你得证明他不是一个人。可能问这个问题的人是股民，他觉得川普的行为很不拟人，但是一个人的行为不拟人，你不能说明他不是人，他不是 human being 嘛。所以如果川普是人，那么基本上
这个问题不容置疑，他先天就是一个艺术家。有的人就问说啊，杨里，川普连作品都没有，他算是艺术家吗？其实讲到艺术作品哈，我们就要了解什么是艺术作品。在一般人的共识情况底下，想的是我所谓雕塑、绘画这种东西才叫做当代艺术作品。事实正巧相反，在真正当代艺术的领域当中，这种观念早就已经被取缔了，早就已经被翻新了，不再使用了。从马歇尔杜尚把小便桶搬进美术馆的那一刻开始，他就强调，艺术家绝对不是一个手工艺匠人，用自己的手工艺加工一个东西，变成一个很精巧的物件之后拿来展出。艺术家真正在奋斗的那个东西，其实是观念，这也是艺术家真正创作的地方，而不是那个手上的这种制造东西的这个行为跟过程。所以这样讲起来，你就会发现，作品这个概念在当代已经被解构得很厉害了。你基本上到最后有个观念就行了。那如果有观念，你会觉得我刚刚讲川普那些作品，其背后没有观念吗？会有这个问题的人，肯定也是对当代艺术不够熟悉的啦。因为其实真正的当代艺术场域，我们所谓的美术馆啊这些地方，它其实长久以来就一直在致力打破这个艺术跟非艺术的边界，甚至会邀请很多素人啊、匠师啊这些都不觉得自己是艺术家的身份的人进到这里面，不管是做展览也好，做一种展演也罢，这就是当代艺术一直在努力的方向。所以这些人他们有自觉吗？你如果做一台时光机，回到古罗马、古希腊时代，然后你看他们在做石雕。然后你说，您好，这位艺术家，你做的东西真棒。他跟你说，艺术家是什么？我不懂，我就是一个雕石头的啊。你为什么会觉得我是艺术家呢？可是，即使雕这个雕像的人本身不觉得自己是艺术家，请问各位，这影响得了我们之后把它放进大英美术馆的所谓的希腊艺术区吗？所谓的罗马艺术区吗？不影响嘛，对吧？其实这里面还有一个更加现代的一个例子。离我们现在更近的例子就是周星驰。周星驰在有一次访问的时候，记者就问他说：“那个星爷，你做的这个电影啊，是不是后现代？”周星驰回答是：“什么是后现代？我不清楚。”然后呢，没过几天，又有一个记者重复问了这样的一个问题，然后这时候星爷大方表示说：“对，我这个作品是跟后现代的观念有关，我的作品从他那边出来的，等等等。”他表示这样的事情，一个人的承认与否，他的身段本身也可以很灵活。有时候我们甚至可以对一个没有艺术家自觉的人，给他冠上一个艺术家的封号，不管是素人，不管是古罗马的雕刻家、古希腊的雕刻家，他们都不知道艺术是什么，但不影响我们对他的艺术认定。所以会有这种想法的人，本身就是非常天真，学院待太久了啦，还觉得只要我自己觉得自己是艺术家，我做的东西就是没有人可以否定你的作品不是。但是这个的问题更加着眼在于，你要怎么成为别人眼中认为的那个艺术家，这个权利自始终不在你身上，而在于其他人身上。那我觉得川普是有这个能力的，所以我觉得他是艺术家。我们又不得不搬出当代艺术的老祖师爷马歇尔杜尚的拳。他那个小便桶，各位，他就是去超市买了一个小便桶，这里面除了签名以外，他什么东西都没做。而且相信我，我真不觉得马歇尔杜尚有那个能力用手戳出一个马桶来，他绝对没有那个手艺。所谓做作品这件事情，根本跟艺术家这个身份不必然绑定在一块嘛。我们就讲现在眼前线下的几个很有名的当代艺术家，达米安·赫斯特啊，什么杰夫·昆斯啊，什么这个村上隆啊。达米安·赫斯特他做的那个鲨鱼，你说鲨鱼是他养的吗？还是福马林是他家的？还是限制福马林那个容器是他自己亲手铸造的？都不是嘛。他反倒很有名，是他很多助手会帮他做这些事情啊。杰夫·昆斯那个气球狗，难不成他是真的用油土先垒出个气球狗的外貌，再自己浇灌铸模，然后就成型给你看吗？杰夫·昆斯的绘画作品，他有绘画作品哦，还是请别人来画的。他在上面安了一个蓝色的一个镜子，还是球类的一个东西。他已经告诉你，这些都不是他自己制造的。好，然后再来村上隆，村上隆更有名。村上隆除了签名以外，他根本就没有亲自碰他的作品。村上隆最好玩的一个做法，就是他关在他们的那个制作工厂中的一个办公室，助手都在外面帮他做作品，然后做到一个程度之后，拍照下来送到办公室，然后村上隆像批改文件一样说，这边要改，这边不要改。他其实用这种方法玩他的作品，他也没有去触碰啊。那如果从这个角度来讲，你怎么会认为要川普自己做作品这件事情才可以证明他自己是艺术家呢？如果你要这样讲，那我相信前面的那个什么马歇尔杜尚、达米安·赫斯特、村上隆、杰夫·昆斯，他们自己第一个就跳出来说错，你这观念是错的。阿甘本啊，他就在他那个生人当中指出啊，艺术并不属于创作。其实他这里面隐含着一个反思，就是请问一个创作者真的可以说是他自己独自完成的他
办那个作品吗？会不会完成这个作品的人是很多的，是有环境的，是有社会的，而这一个艺术家只是在这个社会当中形成一个缺口，这个作品顺这个缺口流淌出来而已呢？这个艺术家自己要做作品的理论都是过时的，在当代艺术界，这根本不是任何问题。所以我相信问这个问题的人也不够熟悉当代艺术界，在当代艺术界，创作者根本就没有必要具有制作那个作品的技能力。问这个问题的人，梵谷他在生前他有得到认可吗？他有得到承认吗？没有，但这并不影响他死后得到了承认。所以其实承不承认呢，在这里面呢是一个历史问题。以前没有被承认，你怎么知道他未来没有被承认？其实再说啊，获得艺术界的承认呢，有很多方式可以去做，比如说借由收买艺评人、收买策展人。据我所知，他们都蛮需要钱的，他完完全全可以借由这种方式，有时候甚至不是金钱贿赂，是用一些政策优惠啊，是有一些权力上所能带来的事情啊，这本身不难啊。的确有很多所谓正二代、新二代在从事艺术的，所以其实川普到底有没有受到认可？第一个，这是一个历史性问题，现在没有不代表以后没有。再来，他有太多的手段，有太多的世俗工具，就是钱与权，可以去做到这件事情，只是他想不想。其实今天啊，你去纵观任何一个当代艺术理论家、艺评者，他们都不会大张旗鼓的说：“我懂艺术。”为什么？因为当你宣称你懂一个东西的时候，代表这东西是有一个本质可以把握的。我掌握了本质，我就懂了其他的现象。OK， 这叫懂嘛，对吧？为什么说今天不会有人这么宣称？只要有人这样宣称，就会被大家笑呢？因为现在艺术早就不是一个本质主义的东西了。现在在艺术界里面谈本质，就是一个很可笑的行为。其实各位有没有想过一件事情？在现今的当代艺术界当中，我们追认了很多可能是精神病患，可能是素人等等这些人。你说这些人懂艺术吗？好玩啊！这些人不懂艺术，也不妨碍你称他为艺术家啊。那又回到我们刚刚前面的一个问题：这些希腊雕刻家，他们难不成就懂艺术吗？那你们今天还不是口口声声的艺术家、艺术家这样的叫？所以这说明懂不懂艺术，根本不是他被认为是艺术家的本质问题嘛。好，我们讲了这么多哈，我们的这个论述啊，其实已经渐渐的在证明，川普的确就是21世纪当中最伟大的一个艺术家。因为很简单，川普必然是一个要进入历史的人，人类历史啊，注意，艺术史在整个浩浩汤汤的人类历史当中，只是其中一小部分。川普要进入艺术史，简直是易如反掌，因为他已经活在历史当中了。如果我说川普是个艺术家，请问在这个世界上还有哪一个艺术家比他更有名？然后从作品上来讲，川普做的作品影响力更大，玩的尺度更大，甚至他的想象力比一般人还更加天马行空，更敢想，更敢做。重点是他还不拘泥于艺术这种里面的条条框框，完完全全就是一个跳脱三界外，不在五行中的这样的一个状况。讲到这里，你可以说川普不是一个21世纪最厉害的艺术家吗？杨丽，为什么是21世纪啊？因为如果我们这个逻辑是通顺的，那在20世纪跟川普竞争的同行实在太多了，我把它到20世纪只能排在第4或第5的位置吧。听到这边啊，我觉得你心里头应该发现一件事情，其实用我们刚刚很多的论述手段啊去堆砌的话，你还会新发现说，其实川普在这个视角下，他真的可以是个艺术家。但我必须要问，如果这个逻辑是通顺可行、放诸四海皆准的话，那你会发现，这世界上何止川普可以用这种方法去论述，还有好多不同的人可以用这种方法论述，不管是台湾政治家，还是企业家，或者是中国的政治家，或是中国的企业家，乃至于艺人，他们都可以放在这个论述标准去论述。讲到这里，其实我不禁要问，在我这样的分析下来，如果当代艺术在这个情况下是可行、是通顺的，那么你心里头还会相信当代艺术吗？你还会觉得这一切有意义吗？并且你觉得以目前你各位的本钱资历，你有资格做当代艺术吗？你可以选择把你的想法放在心中，但是你也可以来我们的留言区把你的想法打出来。首先先告诉大家，你觉得川普到底是不是一个艺术家？再来，你听完之后，你还相不相信当代艺术？然后再来，你觉得这一切有没有意义？最后就是，如果是你觉得你有这个本钱跟他们竞逐21世纪伟大艺术家的头衔吗？ OK， 这里是 Panaverse， 一个关于绘画以及画家的频道，我是画家杨力。有关川普这一集，相信给大家很多启发。那么我们就下次见喽，拜拜。